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呼吸机匠人岳哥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用户的情况。这个用户是刚刚购买我们呼吸机才2个礼拜的一个小伙子，23岁的一个人，体重比较大，心梗了，但是运气比较好，堵的位置还行，不是特别的关键的一个位置。很快送到医院，然后放了支架。完事儿好了，这个问题在哪里呢？小伙子体重是比较大呀，毛200斤的人啊。他给我发过来个脸的照片，我一看脸，我可以想象他的身体有多大啊，就是这种情况，年纪比较轻啊，23岁，然后放了支架在医院。哎，医生说你要不去做个睡眠监测，结果睡眠监测出来就算一个中毒。然后医生建议就是你用呼吸机，然后医院推荐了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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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推荐了几个品牌，价格都高的吓人，都过万元了。毕竟年轻嘛，应该也是外地打工吧，到了一个北上广吧，所以说就找到我们。我跟他讲，我说你年轻，你这个情况，首先呢，大难不死必有后福啊。这个堵的位置还好，而且及时的放了支架。另外呢，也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提醒，就是你以后要注意这个生活的节律啊、饮食啊，是吧？然后医生呢开了一堆药，说实话啊，吃药能解决，这都已经算是非常的好了。你要知道，有很多疾病啊，吃药是解决不了的，一点办法都没有。然后呼吸机，我问他你戴过没有？他说没戴过，没有整个晚上戴过。然后自己感觉鼻子通气还行，因为距离比较近嘛。那我说就把这个试用机器给他用用吧，也不要搞进口的了。我这个国产的也很能打，把我们的赛护康的机器给他发过去一台，戴的非常好，戴了3个晚上。岳哥，我要买了 ，OK， 直接买了。然后买了之后2个礼拜，前2天又联系我，他说岳哥啊，我人瘦了很多，我人瘦了10几斤了。我说好啊，要坚持。然后他自己感觉戴了呼吸机以后，白天脑子也很清醒，精力也特别好，感觉睡觉睡的质量很高。这种情况其实都是我们很多症状严重的用户的一个反馈。因为我经常讲，就中青年睡眠呼吸暂停的主要症状就是白天嗜睡啊。因为你的呼吸暂停导致你的睡眠结构是破碎的呀，支离破碎，所以说你的白天精神是不好的呀。照道理说，你1个晚上睡下来，白天铁定是精力好的呀，至少上午是没有问题的。你要说，哎，吃完中饭我有点犯困，这个都不叫白天嗜睡。白天嗜睡是指你上午没事干的时候，那你就犯困，那一定要搞清楚这个定义啊。然后他买了之后，晚上睡好了，体重也下降了。当然啊，这个地方我补充一句啊，短时间内体重下降，有可能是你有一定脱水了。比如说，我就饿，我纯饿啊，纯饿是能瘦，但是你注意，这个纯饿瘦有可能是你的水分给瘦了，这种体重降下来，你一旦正常恢复饮食，立马就又反弹了啊！我自己是减肥过的，而且减肥经验还比较丰富。关键一点是什么呢？你哪怕什么运动都没有，你纯饿是可以的，或者把一些食物做了替换，比如说过去是吃米饭、面条，现在变成南瓜、红薯、燕麦，然后晚上少吃。或者说你过去还是吃米饭、面条2大碗、3大碗，现在变成1碗，你什么都不要干，你是可以瘦下来的。为什么呢？你改变了生活的平衡了，你把这个平衡打破了，打破这个平衡，身体立马会给你一个反馈的，反馈就是体重降下来了，你的摄入的少了，支出的多了，肯定降下来。如果这个时候你再加入一点有氧运动，长时间的，比如说搞个3
30分钟的跑步或者30分钟骑行，1个小时的骑行，真正消耗你的是脂肪，只有脂肪消耗了，人的真正的体重才能下降，这个很重要。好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个地方，我也非常恭喜我们这个用户啊，虽然说年纪轻心梗了一下子，但是应该说给自己健康还是提了个醒啊。因为说实话，每年中国心梗的人将近都20万人，心梗走了的啊，将近都20万人啊，这个还是运气幸运还是啊。另外带好呼吸机，把体重控制好啊，这才是把自己的这个生活都安排好，这个是最重要的。我是呼吸机匠人岳哥，点赞、关注加收藏，最好也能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这个事情。好，谢谢。